好，不在龙哥啊，所以基本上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，我自己觉得。那个你会说我队伍跟你组的差不多，这个很简单，这个 有一句话这么说的，英雄福建略同。我指的是在座各位，不是指我。对对对。这么厉害，所有给没解放的谁通完了？那对啊，这队不是刚刚好吗？现在做球不是最漂亮吗？也不是说做不做球啊，就是不是说是不是有没有解放啊？就通完就很好打的意思吗？观众我也可以啊，只要能通关就是好方法啊。哪怕你是要挤，你是要用都可以啊，那没有规定的、啊，没有规定、啊。你有看我规定大家一定要哪一队打吗？从来没有啊！因为我现在在打，我自己就有自己有印象了。来，我往下拉，应该有同玩队，我猜着啦。刚没有注意到，有啊，之前啊，两康博就过啦、啊。我看下之前有什么队伍，几乎一模一样队伍哎、欸，对啊，几乎啊，对啊，就稳稳的啊，妥妥的啊。完蛋，反弹，叮叮，有没有？好痛哦！这他妈错了！有的风险很大、欸，各位，啊，补一下好了啦，别那么玩死。我知道我按龙石没合体啊，你们不用催我。对，没有按下去，我就想让我同伴打死他呗。就是一个不用开暗龙石可以通关的概念。好，应观众要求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空转好不好？感觉有点耗时间，你知道吗？这一关就是不开龙哥，不开暗龙死，好不好？这样，这个挑战应该可以吧？
来吧。开龙科不开暗龙死哦，不开龙科不开暗龙死哦，这不是光长，这是一稀哦。哦哦，是是是，指教了指教了，我学会了，我懂，我好像懂了什么。靠北，你要搞吐槽的地方哟，还得我擦，你就擦下谁对不对？没有那么严重啊，各位观众，来来喽，一波 seven 啊，在干什么的啊啊？波 seven 呢？反应太慢了，这样不行。各位要再加强，再加强，再训练。来吧，把光炸掉。我把第一个技能挤掉、哦、我只要他强化出去好了，一波 seven， 各位观众，哦啦哦啦哦啦，叠柱，看到那个叠柱没有？看到没有 ？K， 哦，我这是不是以为刚刚死掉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一定以为刚刚死掉了，对不对？那个绝对不是手抖，所以不小心把它弄掉的，绝对不是啊！那个都在我的预计之内啊，对不对？厉害吧？厉害吧？很难呢、欸，刚刚那个很难呢、欸。